我刚刚从美国回来，与川普总统进行了一次非常重要的会晤。显然，重点是伊朗。总统决心要穷尽一切可能性来达成一项协议。他认为现在可以达成这项协议，因为已经形成的局势、实力的投射，以及他所说的伊朗肯定明白他们上次错失了机会。他认为这次他们不会再错失机会的可能性很大。我不会向你们隐瞒我对于伊朗达成任何协议的怀疑，因为坦率地说，伊朗在一件事上是可靠的，那就是他们的撒谎和欺骗。但是我说过，如果真要达成协议，它应该包含几个组成部分。我们认为这几个组成部分很重要，不仅对以色列的安全，而且对世界、美国、该地区乃至全球的安全都很重要。第一，所有浓缩的放射材料都必须运出伊朗。第二，不应有任何浓缩能力，不是停止浓缩过程，而是拆除最初允许你进行浓缩的设备和基础设施。第三，还要处理弹道导弹的问题，有一个300公里的空域限制。伊朗本应遵守，但他当然没有遵守。正如崛起之师行动本身所表明的，每个人都知道这一点。第四，停止拆除伊朗建立的恐怖轴心。它已经被摧毁，但它仍然存在，它正在试图恢复。就像伊朗本身正在做的那样。最后一件事是，还记得罗纳德·里根对苏联的格言吗？信任，但要核实；信任，但要核实；不信任，并且永远核实。所以必须有真正的检查，实质性的检查，不是提前通知的检查，而是对上述所有内容进行有效的检查。这些是我们认为对达成协议很重要的要素。我非常清楚地阐述了我们的立场。我们也谈到了加沙。我认为我们在10月7日遭到屠杀之后，就着手制定了针对加沙的3个目标。第一个目标是让所有的人质回家。第二个目标是解除或摧毁哈马斯的军事能力。第三个目标是摧毁哈马斯的执政能力。第一个目标已经实现了。必要感谢美国，首先要感谢我们英勇的士兵，我们无比勇敢的士兵的帮助。我们得到了川普总统和他的团队的支持，得到了你们以及世界各地许多人的支持，以及我们做出的不退缩、不屈服于来自内外压力的决定。我们坚守了立场，我们救出了所有这些人，包括最后一位英雄，最后一位英雄罗恩·吉夫利，一位令人难以置信的英雄。但还有很多其他人，我们坚守了立场，我们也将坚守另外2件必须发生的事情。根据川普总统的20点计划，当我们进入 B 阶段时，必须首先解除哈马斯的武装，然后加沙必须非军事化。解除武装意味着他必须放弃他的武器。有人说重型武器，加沙实际上没有重型武器，没有火炮，没有坦克，什么都没有。造成最大破坏的重型武器叫做 AK-47， 明白吗？就是这样，他们就是这样处决人的，他们就是这样射杀我们的人民的，这就是他们使用的突击步枪，这就是他们在10月7日大屠杀中使用的，这就是他们使用的
他们用 AK-47制造了自大屠杀以来对犹太人民最严重的大屠杀，6万支这样的武器，他们必须被清除出去。显然还有火箭筒、火箭等等，但那是主要的武器，它必须被清除。所以，首先解除哈马斯的武装，其次加沙非军事化，这意味着什么？他们那里仍然有隧道，我们拆除了500公里隧道中的大约150公里。我们必须完成这项工作。这也意味着你不能隐藏武器实验室，或者他们用来重新武装、重组和改革的其他设施，而他们正在试图这样做。我们正在给总统的计划一个机会。他非常简洁地表达了这一点。他说：“这可以轻松完成，也可以艰难完成。我们希望它能轻松完成，因为我们知道战争的破坏，我们知道失去亲人意味着什么，我们知道战争的人力代价。但这个目标无论如何都必须实现，无论如何它都将实现。”与此同时，在停火期间，这不代表我们什么都不能做。他们攻击我们，包括昨天和今天，我们击毙了13名恐怖分子。我们采取回应行动，我们不等待，我们直接行动。他们没有为所欲为的自由，但我们正在给他们时间，给国际安全部队以及川普总统的和平委员会，还有其下属的各个团体、各个机构，给他们一个尝试用简单方式解决问题的机会。再次强调，我们拭目以待，而且这一定会实现。加沙将永远不会再对以色列国构成威胁。显然，我们还有其他战线。最重要的一条战线是针对犹太国家和犹太人民的污蔑以及猖獗的反犹主义。我稍后会谈到这一点。但是，我想提醒大家注意正在发生的事情。因为如果你打开电视等媒体，当然这取决于你打开的是哪个台，你可能不会知道这里正在发生什么。最重要的事情是，人们正在走向我们，各国正在走向我们，公司正在走向我们，巨大的经济力量正在走向我们。经济学人杂志近年来，他并非我本人或以色列国的特别支持者，但他刚刚将以色列经济评为全球3个最具活力的经济体之一。这发生在2年战争之后，2年，这是我们最长的战争，甚至比我们的独立战争还要长。2年里，我们在国际媒体、联合国以及所有相关机构中饱受抨击，而我们的经济正在快速增长，我们的股市处于历史最高点。谢克尔对美元汇率几乎达到30年来的最高点。通货膨胀正在下降，几乎没有了，利率已经下降，还不够，还需要更多，但现在是4%，而且还会进一步下降。对以色列的投资是巨大的，那么为什么会发生这种情况呢？第一，因为我们负责任地运行经济，我们知道如何做到这一点。第二，因为这场战争展现了以色列的实力，这里巨大的能力，那些令世界震惊的高科技、深科技能力，这不仅体现在军事领域，它在民用领域也产生了直接影响。人们理解这一点，所以他们来到这里。现在，正如我所说，许多国家都来到这里。德国总理是自己想来的，我们喜欢和他谈论我们的国防工业，他们想在其中投入非常非常大的一笔资金。下周谁会来这里呢？纳伦德拉、莫迪，以色列和印度之间有着巨大的联盟，我们将讨论各种各样的合作。现在你知道，印度不是一个小国家，它有15亿人。在印度，以色列非常受欢迎，非常受欢迎，你知道吗？是的，你知道。很好，我很高兴，你知道。但我希望你们所有人都知道，
还有其他国家也一个接一个的来到我们这里。正如你们所知，拉丁美洲发生了一些变化。你知道，第一个显然是我们的一些朋友，其中有阿根廷，一个非常棒的朋友，一个非常棒的朋友，值得热烈的掌声，米莱。但还有其他国家，有厄瓜多尔、巴拉圭和玻利维亚等等。我想现在大约有7个国家，我没有点出他们的名字，是我的疏忽，但这个数字一直在增长。智利还有吗？没有了。提醒我一下。巴拿马，谢谢。还有其他的吗？洪都拉斯，是的。我有没有漏掉谁？阿塞拜疆。那不是一个拉丁美洲国家。没错。在亚洲的国家比你可能相信的还要多。其中一些对此保持沉默，一些则不那么沉默，还有一些是公开的。他们之所以来，是因为以色列是一个强大的引擎，它是一个创新和技术的巨头，正在改变世界。大约10年前，我说以色列将成为世界前3的网络强国之一。我错了。其实我没说错，但它是第2名。以色列，小小的以色列，1000万人，在网络技术领域获得的外国投资比世界上除了美国以外的任何国家都多。我说的是绝对数字。这就是我们在10年内所做的。你猜怎么着？我们将在人工智能领域做同样的事情。我们刚刚与美国签署了一项关于人工智能合作的重要协议，我们将在量子技术方面做同样的事情。这是我们的优势，我们不遗余力地追求它。以色列是一个非常强大的国家，在战后经济强劲、军事强大、技术先进，我们打算变得更强大。现在我为什么要告诉你们这些？因为我相信，顺便说一句，美国刚刚发布了一份安全理事会备忘录，他描述了其对区域联盟和支柱国家的愿景。他称以色列为模范盟友。哇，模范盟友！一个相信民主原则也愿意为自己而战的盟友。我们不要求美国士兵的地面部署，我们发展自己的军工产业。顺便说一句，这也是我与川普总统讨论过的事情。我深切感谢美国多年来由2党2派给予以色列的军事援助。但我说，就像我1996年首次当选时所说的那样，我当时说，我们在经济上已经成熟，或者我们将以自由市场原则改革我们的经济。所以我们真的不需要，我们有能力在一段过渡期内放弃当时我们正在接受的经济援助，那是财政援助，是12亿美元。在那些日子里，那是一大笔钱。当时我们的人均国内生产总值是17000美元，现在很快就会达到人均65000美元。而且在10年之内，我们将拥有一个1万亿美元的经济体。这不算是一个庞大的经济体，但也不是一个小的经济体。所以我们有能力逐步取消我们正在接受的军事援助中的财政部分。我建议在10年内将其逐步减少到0。那么在目前谅解备忘录剩余的3年里，再加上另外的7年，逐步减少到0。以色列将自给自足，而且也确实如此，就像我们为自己而战一样。同时，我们希望与美国从援助转向伙伴关系，因为我们拥有天赋异禀的技术人员和各种防御系统的开发人员。我们与我们的朋友美国这个不可替代的朋友分享这些。但我们现在希望进行联合投资，我们投入一部分，他们投入相等的一部分，然后我们分享成果。但我们的目标是在以色列建立一个独立的军工产业。我认为全世界都明白我们正在进入一个什么样的世界，这也是我们打算做的事情。我之所以说所有这些关于我们自卫能力和实力的话，
是因为它与我想要向你们提出的最后一点有关。我想人们可能对正在席卷这些社会、自由社会的反犹主义浪潮感到震惊。比如在美国、欧洲、澳大利亚，我们在邦迪海滩和其他地方遭遇了悲剧。在美国本土也是，这确实令人震惊。如果你看看历史上反犹主义的周期，这并不令人震惊。是的，反犹主义曾有过短暂的喘息。它在第二次世界大战后，在大屠杀后，确实有所平息，但它又回来了。在第二次世界大战前，它相当突出。这里没有人年纪大到知道考弗林神父。你们知道考弗林神父是谁吗？你们想向他们描述一下考弗林神父是谁吗？他是一个半军事人员，他拥有广播听众，在美国很有影响力，来自底特律。是的，所以你们有的人年纪够大。不，我们只是在书上读到过他。他是一个孤立主义者，他是一个狂热的反犹分子。在二战之前，他非常有影响力，然后第二次世界大战爆发了，接下来的事情我们都知道的。而现在他又在抬头，露出他腐朽丑陋的头颅。好的，确实如此。但是如果你看看犹太历史的进程，你就会发现这是一个相当普遍的现象。我的意思是，一旦我们失去了自己的土地，一旦我们分散在各个国家之间，我们就是待宰的羔羊。我们是待宰的羔羊。最终，当社会发生变化时，犹太人总是被指责。我们早在古代就被指责。在基督诞生前500年，人们不知道在散居的地方存在的希腊化反犹主义。接着，在中世纪发生的事情，你们都很熟悉。它也发生在现代。这些对犹太人的攻击总是先有污蔑，可怕的污蔑。甚至连所谓的文明人和受过教育的人都相信的。他们说犹太人在水井里投毒，犹太人传播害虫和疾病，犹太人屠杀基督徒儿童，用他们的血来烤逾越节薄饼。这些可怕的污蔑甚至延续到了现代。纳粹基本上也说了同样的话。而所有这些谩骂，所有这些诽谤，最终总是伴随着流放或者集体迫害，或者大规模屠杀。这就是犹太人所遭遇的，一个国家接着一个国家，一直到现代。我认为犹太历史上巨大的变化是由，不是我认为，是赫茨尔。赫茨尔看得非常清楚，那就是当犹太人拥有自己的独立国家时，他们将拥有独立的力量来反击针对我们的身体攻击。我们在散居时期遭受了2种因素的共同影响，这2种因素汇聚在一起，造成了巨大而反复的悲剧。我们曾一度非常显赫，但同时又很弱小。当你既显赫又弱小的时候，就会招致一种人类的特质。这种特质不仅发生在个体之间，也发生在国家之间。它叫做嫉妒。当你嫉妒某人，并且能够攻击他们的时候，你就会这样做。这基本上就是犹太人的故事。这是对反犹主义的一种简化，但它在很大程度上揭示了其背后的原因。随着以色列的崛起，这个犹太国家无疑是显赫的，但它不再弱小。在10月7日，他们以为他们会对我们进行一场大屠杀，那就是他们的目标。如果他们能够得逞，他们就会杀死每一个能杀的人，每一个女人、孩子、婴儿，而他们也确实这样做了。但我们在第1天之后就击退了他们。尽管付出了可怕的代价，我们失去了1200名无辜的人。在大屠杀中，10月7日这样的悲剧每天发生5000次，5000次，我们不会让这样的悲剧之日白白过去。我们击退我们的敌人，我们正在摧毁那个恐怖轴心的残余势力。我们能够反击，各国都来找我们，因为我们拥有那种力量。我向你们提出，这种力量是我们必须在每个国家，在澳大利亚，在欧洲，在美国，在任何地方都要展现出来的。
在这些诽谤面前，我告诉你们，不要退缩，不要屈服，不要低头，要反击，因为人们尊重那些自重的人。那些反击的少数群体，无论是黑人还是女性，他们都反击了。而我们作为犹太人，无论是在这里，在以色列，还是在世界各地的犹太社区，从美国开始，我们都必须反击。沉默不会有帮助，袖手旁观也不会有帮助。反击，这就是我告诉你们的，这就是我告诉那些我遇到的年轻犹太学生们的话。当我见到他们时，我为他们感到非常骄傲。我看到他们内心有这种火焰，但这必须成为一项政策。我们反击，将会有一场媒体战，有一场数字战。是的，我都知道这些，我们将一起战斗。但最重要的事情是，你们要愿意。我讨厌借用这个短语，但你们要战斗，战斗，战斗！你们必须反击。击败反犹主义的首要条件就是反击反犹主义，这是唯一的办法，没有其他办法。现在我们显然在战场上，在对付那些想要屠杀我们的人的实际行动中做得非常成功，但我们也必须在信息层面，或者说在虚假信息层面这样做。我向你们保证，如果我们这样做，犹太民族的未来就像你们在这个非凡的国家，这个犹太国家，我们民族的国家所看到的，将会有一个非凡的未来。感谢你们。谢谢你们，亲爱的朋友们，我们明年耶路撒冷见，非常感谢大家。